2、1，好啊！好漂亮的圣诞树哦！今天是2025年的最后一天，婷雨心血来潮要去露营，我们要夜冲。我们现在来到万金教堂这边，这边好漂亮哦！有一些这种亮亮的装饰，感觉很有过节的气氛哎。这里是万金圣母圣殿 ，bling bling 的，而且晚上在这里走好舒服哦。加上今天天气凉凉的，现在大概20度。圣诞树哦，有一些圣诞装饰。我们现在要去买咸酥鸡，等一下在路上吃，肚子好饿啊！刚买了一大包咸酥鸡，在路上吃。我们现在已经要往多路屋外露营区前进，现在已经进入山路，但山路都还算好开，因为它都还是双向道。继续前进。然后现在依稀可以看到下面的夜景，超漂亮的。山路好暗，完全没有半台车，只有我们一台。今天我们要去的多路屋外露营区，海拔大概是700，然后它在太武乡这边，然后这边这一带的露营区就有像斯乐谷啊，这边都是著名有100万夜景的露营区。夜冲跨年看烟火耶，开心哦！只是现在好暗哦，路好暗哦。我们到了，我们的营区是 A1， 我们自己一帐包区，超爽的。然后我们营位外面走出来就可以看到100万夜景，超美超美，真的超美。等一下我就要在这里看烟火。今天超多人，今天整座山满满的人都在露营。我们刚沿路看到，不管是普查卡朗啊，然后斯乐谷啊，都是满满的帐篷。然后我们温馨的小营位、小营区、一帐包区，我们还有自己独立的这个洗手台。只是这个 A1 这个营位，你要技术好一点哦，因为它刚刚这个路真的有点陡，然后我们要这样切进来，把库切进来，准备开始搭帐篷。第一次在晚上搭帐篷，感觉好像有一点不知道该怎么搭，不知道从何着手，从何开始。100万夜景，
在我们家门口。第一次夜冲成功。到步入屋外的时间大概是7点半左右吧，我们快9点才搭完。第一次在晚上搭这样有点不太习惯。我身后就是百万夜景，看得到，超美的，超漂亮的。然后它这边的厕所就是比较异形的，然后冰箱很大，算很干净。然后它这里还有个饮水机在上面。然后今天这个超多人露营。这里还有一个冰箱，然后还有饮水机。整个营区，感觉蛮小巧，小而巧。它有分蛮多区的，我们今天是在 A 区 A1 的位置。我觉得这里最棒的就是这个夜景，这个夜景真的是巨美，而且我们的营位就在这里，仪仗包区，然后车子就可以停在这个营位的前面，然后我们走出来，前面就是百万夜景，超美巨美。然后旁边因为同步转播梦时代跨年晚会，好有趣哦。好啦，我们第一次夜冲成功哦。邪恶的宵夜时间，这个詹姆士肉骨茶面超好吃，这是那个詹姆士跟全家联名的，只有全家有在卖，超级无敌好吃。它是有肉的，然后它的肉骨茶是有胡椒香的，吃泡面配啤酒。看嘛，你在干嘛？露营不是就要用烽火台吗？天气像那个小啤酒，很像可以烤个香肠哎，没有香肠，烤个大肠包小肠。人生无常，大肠包小肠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啊！Happy New Year！
第2天的早上，早餐喝玉米浓汤，跟吃罗宋，简单吃吃，因为等一下要收菜，所以我们就简单的吃一下罗宋，方师傅的罗宋，超多口味。奶酥，气势超好吃，气势，然后昨天我们还用火烤了一下，整个变得很 juicy， 流心气势罗宋包。你要吃哪一个？还是你要吃小热狗？收完账，我们到山下万峦这边吃猪脚。今天是元旦，大家都放假，人潮蛮多的。来吃猪脚，今天超多人呢。好好笑。这是小只的哦。我看他刚刚手上那盘很大一盘。